辣小龙虾 Part 2。天气还是这么热，肚子还是那么饿。不过现在的我决定出门，不想待在这儿。全部上了车，找个妹子今晚给她上一课，告诉她我的音乐就是无风格，我不是嘻哈少年，就像自行车。我给拆了打个电话，叫上筷子行动不用计划。嘿，这次都想给我退下，别影响我们胃口吧。GORELLA，品质下龙虾关怀你最，超级新人类，没排个队，来份小龙虾我们先开个胃。天南地北的人们口味变得要辣要辣，有辣不欢的我们要给生活加辣加辣。麻辣小龙虾，要吃麻辣小龙虾，别给我打电话，除非请我吃麻辣小龙虾。麻辣小龙虾。可以慢慢多讲给你听，但是你要记得吃完东西把嘴擦干净。I don't give a shit， 是我立刻这排队。地摊货的小龙虾现在不也能够上台面？别跟我说是朋友就干了这杯酒，说真的你又喝不过我来，干了这一桶，要玩就玩，大厅我都别责怪。你是公司的 CEO 还是坠入地球的 UFO？ 喝多就别话多，不问下别跟我握手。放下你的手机，要我说几遍？人多别扫兴，年轻玩整夜。时间不等人，那就都在今晚醉。有多辣我们吃多辣，就是这么干脆。天南地北的人们口味